李區人議員。多謝主席，各位同事下午好。我今日發言係優化無障礙的士服務，切實回應行動不便群體出行方面嘅迫切需求。日前喺社情民意聆聽會上，有與會人士反映，隨着人口老化趨勢嘅加劇，不僅殘疾人士、長者、孕婦、術後康復者等行動不便群體對安全、獨立且便捷嘅出行需求持續上升。然而，佢哋往往喺繁忙時段或者特定嘅路段面臨叫車難、候車時間長、服務不一致等問題，嚴重影響日常出行與生活嘅品質。根據社工局嘅數據，截至今年6月，本澳持有效殘疾評估登記證者達19,283人，其中肢體殘疾5,969日，聽力殘疾6,087日，各佔約30%。且肢體殘疾者中，65歲以上長者佔比超過60%。與此相對嘅係，目前全澳1,750餘輛的士中，無障礙嘅的士佔比不足1%，明顯供需失衡，亟待解決。為此，本人提出以下3點嘅建議：第一，補足供給嘅缺口，強化數據支撐與設施嘅保障。建議相關部門聯合交通嘅業界，展開無障礙的士使用情況嘅調研，統計包括日均嘅呼叫量、熱門上下車點與平均候車時長等核心數據，以需求為導向，適時增配車輛，同時建立定期嘅檢修機制，確保無障礙嘅設施始終處於良好嘅狀態，從硬件上築牢服務嘅基礎。第二，優化服務嘅模式，融入智慧交通體系，推動電召公司在現有嘅應用程式中增設無障礙專區，提供輪椅位、嬰兒座位及陪同人員座位等服務嘅設定，同時聯合開發長者叫車服務平台，採用大圖標、簡化操作嘅界面，支持語音叫車，讓不善科技嘅長者也能輕鬆叫車。第三，加強宣傳推廣，提升服務嘅認知度，建議通過政府嘅網站、社區宣傳、長者中心課程等多元嘅途徑，開展無障礙的士服務專項嘅宣傳，詳細介紹叫車嘅流程、收費嘅標準與服務熱線，讓更多有需要嘅人士認識並願意使用，避免出現有車冇人叫、有人唔識叫等資源嘅浪費。無障礙嘅交通不僅係城市文明嘅體現，更係保障弱勢群體平等參與社會生活嘅重要基礎。期望政府重視這一民生訴求，聯合業界，盡快推動相關嘅措施落地，讓每一位市民都能便利安心出行，實現澳門無障礙有溫度嘅出行體驗。多謝。